咱老夫老妻的，何必翻那旧账？你莫不是忘了，当年猴子留下来灭口，是谁最后没舍得对你下手啊？我没忘，但我更忘不了的是你们走后，我如何靠着姐姐们的肉身骨血。 才挺了过来，这仇不能全赖我们。要怪就怪你师兄，是他把唐僧肉看得比你们姐妹的命要紧。师兄是一时糊涂，事后他悔恨交加，做了许多补偿，甚至不惜用那东西替我续命，不然。 我怎能撑到今日这样呢？好妹妹，你是我的当真，那东西如今在你手上。哥哥，到了此刻，你心里惦记的还是那只猴子。什么猴子？胡说！臭猴子哪有你标志？再多说些我爱听啊！待我听快活了。 兴许大发慈悲，告诉你那东西在何处。你这恶妇，有胆去全面照照，都这般岁数了，还念些情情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。 治好我这病根，要吃便吃，搞这一出拜堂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家闹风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 小女娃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！你今日这般下场，与我毫无干系，我只恨自己当时的心慈手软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我险些就死了！快快降了这妖魔，放我下来！师兄，姐姐们过来。我此生最恨猴子。 回回都是你们坏我好事，我究竟哪里不如这些猴子？既然你这么喜欢猴子，我便抛了他的心，挖了他的肝，与你一同堂堂。哎，你这要我说的。 到底先给我老猪送死吧！哎，大爷，两头吃香，是不可叹息。
管我，快追上去，取回师兄的东西要紧。你快逃命，我自有办法。